我们跟世界上古文明是可以对话的。让我们了解自然盆地侏罗纪晚期的恐龙动物群面貌，因为它是孤品，是绝品。这件青铜壶是我们目前存世的先秦时期体量最大的一件青铜壶。它的重量有6.2公斤。它这件青铜壶，它造型很硕大，纹饰非常精美。它整个造型是一只老虎和一只小鸟相互融合在一起的造型。它的青铜壶呢，裂牙裂齿，獠牙外张，凸目圆睁，双腿弯曲卷尾，它整个造型就是一个玉重之状。这小鸟它伏在那个老虎的背上，显得非常的泰然自若。就从这种造型来看，这个青铜壶它应该是我们无论是造型体量，它都是独一无二的，它也理所当然的成为我们江西省博物馆的镇馆之宝。这个大墓呢，一次性出土了1374件文物，其中呢有475件青铜器。这些青铜器它种类非常多，应该是我们中国南方地区出土青铜器最多的一次啊。这些青铜器包括陶器的出土，它主要分布在大约30平方米的范围之内。据当时研究，应该是出自一个墓葬，而且呢，从这些青铜器，包括陶瓷器、玉器，它们的分布的规律来看，大型青铜器排列非常整齐，而一些小型的一些兵器，比如刀、剑之类，它都折断成3节，整齐排放在一起，表面还有朱砂。而一些玉器呢，它也成串的分布，显然是像一种玉的一些串式。因此根据种种迹象分析，这应该是一座大型墓葬，而且是商代的。所以说这次发现被当时的专家认定为南方青铜王国。为什么它跟虎方有一定关联性呢？因为首先在这个墓葬里边出土的一些以这个虎鸟双尾青铜虎为代表的虎的元素，它是非常多的。它的卧虎形象，它普遍装饰在那个铜鼎的双耳之上，包括卧虎，包括虎形象，虎的纹饰，在鼎的足上、鼎耳上，一些青铜兵器上都有虎的元素。据统计呢，达到56个虎元素之多。这种广泛使用的虎元素装饰的一个特点，在全国都是独一无二的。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族群它应该是崇尚虎文化的，这个墓葬所代表的族群应该跟虎方是十分的相近的。所以我们有专家也认为这个墓葬应该是虎方或虎王之墓。在中原商文化青铜文明的影响下成长起来的江西本土文明，得到这种高度发达的青铜文明的滋养的基础上，所以绽发出他们自身的一个特色，也成为我们中国南方地区最强大的一支青铜文明。总之呢，南方青铜王国它是自新石器时代晚期以来中国史前文明走向国家文明阶段的重要载体。
是中华文明多元一体格局的直接体现。其文明顶峰发生在商代中期，延续至商代晚期，可能长达400-500年。它见证了中华文明海纳百川的文化交融，以及最终融入中华民族统一大家庭的一个过程。